今天大肘子一人一个，这样的话老公就不会和我抢了。好家伙，藏的还真严实，今天这两个大肘子都是我的，你一个也别想吃。嗯，好啊，又给我拿走了。果然在这，那你可不要怪我了，姐今天陪你好好玩一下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吃饭了。哎，这种西瓜呀，我喝西瓜。嗯，哎，慢慢慢慢，你一个人扒拉这么大西瓜？我试着，喝水吧，行。都是我的了，哈哈，今天可真是满载而归呀、啊。你自己选的，一会可不要怪我哈。嗯，那、啊、真香！哎呀，嗯，我新买的，来喝。吃你菜叶子，吃了。这啥呀？这是啊啊！有人。啥情况？扣肉，我看见了，我吃了。你在扣肉。换的是你，不换的也是你。幸亏我反应快，不然我鸡蛋都被他给吃了。
那腊八蒜，酸脆解腻，挺好吃。再拿点儿，再拿点儿盐。拿少了。在偷尝好吃的，算了，今天就让他吃顿好的吧。哎呦，不错哦。啊，又换了，我说咋每次都选不对。吃饭了。我今天特意给你做大鸡腿儿。哎呦，我不想吃了。我今天晚上喝点这个，喝点米线，基本给你吃完。不不不。先让你高兴一会儿，一会儿就让你哭。你拿了嗯，那我去拿。拿点儿吃。这不是就中计了吗？先把媳妇稳住，此地不宜久留，吃完抓紧走。真的好吃，好吃吧？继续的。这娘们儿是真坏。算了，今天犒劳一下他吧，大肘子放万里，给他一个惊喜吧。这是没养好心眼的。我不大饿，我吃个小份的。给你大份。你不吃大份的？我吃小份，我吃菜叶。我不管，我就要菜叶子，这里边可藏着大肘子呢。呀真香呀。
你吃顿饭，包子也给你吧。啊，嗯，多吃点，多吃点。你不吃了？我不吃了，我吃点青菜去。你以为我没看见你刚才放的啥是？啥情况？找啥呢，老婆？是不是在找这个？啊？肉呢？一个人。又在背着我使坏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你。抓紧时间，今天得给你长长记性。嗯，这座头齿上亮，亏我还想把朵朵留给你。既然你不仁义在先，那就不要怪我了。真解气呀、啊！今天真是太舒爽。一会儿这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爸爸来吃吧。哎呀，爸爸，你今天吃这个四个蛋的，我们吃这个三个蛋的。你们有这么好心吗？我还得再看一眼。继强，我去拿点香蒜啊。哎呀！老陈来了。
哎呦我去！趁媳妇没来，抓紧把我鸡腿藏起来。嗯，这也放不下了，干脆我吃了吧。这回背着我告辞，我看到就是我的了。今天你一点也别想吃了。啊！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今天这么好，还在这装好人呢？幸亏我刚才早有准备。就等你吃完了。我吃鸡翅了。啥情况？这啥子？一个人。趁媳妇没来，抓紧把肉藏起来，留着一会儿慢慢吃。鸡蛋也别给他留了，他吃不惯。这藏的还真严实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一定给你一个大惊喜。吸火了，我叫你疼啊！这肘子配辣椒酱是真好吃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差点忘了。里面还这么多鸡蛋呢。嗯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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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了，这个米饭给你吃，我今天吃河粉。我吃河粉吧。这有辣椒酱，给你蘸辣椒酱多好吃。那行，那来。计划达成。
哎，老公，拿点辣泡蒜吧，我想吃辣泡蒜。哪边呢？哎，那边说来了。这次你别想把我再支开。东西都还很安全。我吃饱了，去哪？来来来，吃饱睡吧。你可算吃完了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？你搁这？趁媳妇没来，抓紧把肉藏起来。总感觉不太安全呢，给你换换地方吧，留着一会儿自己吃。这样就好多了。吃饭，吃饭，来了。一个看得见的，一个看不见的，你选一个吧。我肯定选自己的。别后悔了。啥你逗你玩呢？看鄂宇辉这么收拾你。帮我倒杯水，呛到我了。果然在这，今天得好好给你上一课，你给我等着吧。搞错了，再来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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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，小雪。哎，辣椒酱也没了，你再拿点辣椒酱啊你。哎呀，没了。你不吃了？吃饱了。吃饱了啊！吃饱别把吃了。咋了？你怎么还四张次了？还回来？啥情况啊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
这脑子真是，拿快点。懵了吧？我去哪儿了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吃饭了？不，嗯，就吃了。不敢，烦死。甜甜撒也不干，咋还好意思挑食了？不吃拉倒，饿一点也不给你生虾。今天吃的好饱，大猪蹄儿真香。大猪蹄儿，大猪蹄儿，你不早点拿回来？是吗？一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来吧。来了。哎，选一个。怎么又选？哎呀，选一个，选一个。我吃我跟前那个吧。别后悔啊，先陪他后吃。哎呦，你这个不错，四个鸡蛋。哦，我自己选的。哎，也不知道我这里边有啥。嗯，你一会儿吃吃知道了。一会儿等着吃空气去吧。先让你得瑟一回。终于快吃完了，也该我表演一下了。妈，嗯，
该我吃了。怎么说？大哥，懵了吧？